那现在是我们第二队的神仙眷侣要来发问喽。嗯，好，他怎么？为什么现在那个一百？哇，真的假的？而且那个心跳也一直在，这次都坏掉了。没有，怎么一百然后零零啊？哎，你自己说，他做你坐在那里有舒适感吗？不可能嘛，他就是没有任何舒适感。生产的故事就过了。好，加油！我要问了，你要问吧。请问一下，你从结婚到现在到今天，你的投资是不是有赔钱？哎。 所以这个就是他每次问他都很含糊，所以今天一个蛛丝马迹也是我不敢问他，突然问我一句说，哎，奇怪，那个信用卡缴最低金额怎么也要利息啊？啊，我说什么？你有循环利息吗？我说有必要吗？他就说没有，我就只是问一下。哦，他说怎么样？你怕我把我们家卖了是不是？哦，就会这样，我就不敢再问。所以你们两夫妻的整个财产是完全独立，是我们只有共同的基金是这个家用，所以你完全不知道老公平常赚多少钱，花多少钱花在哪？不知道，他其实也不太知道我买什么股票投资啊，或者我花什么红包，他其实也不知道。对，看得到，看得到。对啊，但是我是觉得他这样子不讲让我很不安，我觉得男生有可能就是大笔的。对，他花钱你看得到，你花钱他看不到啊。
对，然后这段期间还是赚的，嗯，对，但是他的身体的反应是心跳一直在飙高，他刚刚心跳最高高到这种跳法是要么就是赚很多，要么就赔很多，对不对？不要这样跳就好了，是不是？高跳就这样。我们就再让你问一题。好，那我来问一下，我是不是你这辈子最爱的女人，还是你心中有遗憾没有娶到别人？我是不是你最疼爱的人？我敢挑战这一题，你真的很不过这个很简单啦。你这题问下去就是要打给谢振武律师，怎么会这样子呢？不是，哎，你手怎么都是汗呐？你就是我最爱的女人啊，这毋庸置疑的。真的吗？对啊，嗯，像他每次问我，每次问他说节目或者是主持人什么，问他说，哎，那个你之前有谈过恋爱啊？没有，他都说没有。可是我只是想要知道那以前的事情嘛，你就是老实说就好了。现在我们两个好就好了。对，只是想要知道说这个女的她的定位，我应该用什么样的这个女的表示有对象哦？对，那我现在你就直接对着她打破砂锅问到底。对，就比如说你有一个很好的朋友，很好的朋友，对，不管去哪里，你出差什么的，如果她在同一个城市，你都会找她。哇，他如果出差到台湾来，他还会去住你的老家找你的爸妈吃饭，还会睡你的房间。什么？这也太好了吧！对，然后你有什么生意上的问题，然后你有什么想要咨询的，你都会打电话跟他讲话，而且你都走到阳台去打。然后他就跟我说，因为那
那个女孩子家境很好，所以她有生意上的问题，她都会问一下那个女生的意见。如果那女生觉得很好，搞不好那女生也会丢钱。如果那个女生觉得这不能做，她也会想说，我想听听看她为什么觉得不能。不是，完全就是只有生意上。我就一直问她，我就一直问她说，那个女的不是就你们就以前有在一起过吗？没有在一起。她就说没有，没有。那女的长得怎么样？也蛮漂亮的哦，蛮漂亮。不是啊，可是我觉得非常有一个大疑问是说，如果有生意上的往来，或是工作上有可能合作，有必要就是回来住到你的老家，跟你的爸妈一起住，睡你的房间吗？所以这就表示是认识很久很久。可是他如果家境还不错，就住饭店啊。不能接受的老婆，请举手。全数通过，没有一个老婆可以接受，是不是觉得怪怪的？要问是不是有鬼 ，Michael 哥？其实这不是没鬼，就是坦荡荡啊，不然为什么他会知道这件事情？对，因为是你妈说溜嘴啊。我妈都敢讲，这有什么好说溜嘴的？知道是他妈自己在说，真的婆婆说溜嘴哦，那到底这怎么会说溜嘴？婆婆在暗示你了是不是？浩如，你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个完整的事？这故事有没有讲过？这故事有没有讲过？没有，没有讲过，没有讲过。我要问秀霞姐哦，对啊，有没有讲过？秀霞姐一定现在很想听，比你那故事能不能留到下次再讲？而且她绝对不会开场讲十七分钟。我有一次我婆婆来我们家跟我们吃饭，然后我婆婆就用台语，她不是跟我讲，我婆婆就问她说。啊，经拜那个谁谁谁来住我们家哈，他住了几天，他已经要走了，他上台北，你们有要跟他约吗？用台语来问他，然后我在旁边听到，我想说他来住你们家，然后我就跟我朋友说，哈，他什么时候来的？我就说有啊，他在我们家都住了好几天啦，来一个礼拜啦，然后我朋友就问他说，哎。安浩如不知道，不是，我也不知道，三个人都在场哦，我也不知道好吗？然后我老公就没讲，要不要先进广告？这一段太劲变了。还跟我婆婆说，没有，我没有跟她讲，没有，我也不知道。她现在还说她不知道，没有，我不知道，是后来我妈跟我讲，我才知道这件事。我婆婆后来就完全没接话，没再接话，没再接话，没讲。这个一听就没什么啦，我跟你讲，如果有问题，怎么会住到家里来嘛？对不对？这个一定不是女朋友，这应该是前妻。所以婆婆还跟她还不错，对不对？因为之前相处过嘛。曾经是家人，对对啊，然后有小狼哥会帮我。我还想说，不对啦，金梅突然问我，我觉得你要回答，Michael，你到底要解释你们家这么接近？对啊，到底他是谁？哎，而且他富二代，为什么不自己住饭店？对，为什么住五星级饭店？没有这件事情哈，其实是这样子啦。就是他真的住到我们台南老家的时候，其实我是不知道，我是不知情的。对，那他其实是我们家里面认识很久很久的朋友。我在大学去美国玩的时候就认识这个女孩子，她跟我年纪差很多，她差了四五岁。然后那时候就认识，小四五岁吗？啊，我大学的时候，她那时候才高中，也就像一个小妹妹这样子。认识二十几年，然后慢慢，其实中间就也没什么联系啊。但他就是跟我们家里那是不是就是世交？对，那时候在美国一起玩的时候分手分得不愉快，所以后面没有联系。哦，没有，那时候在美国的时候，我有其他的。不是，我那时候有一个比较亲密的女性朋友啦。在美国有一个比较亲密的女性朋友，问，对对对对对。然后那时候就是家族认介绍这个妹妹给我认识，那时候开始认识，这样是这样子。我觉得好。其实哈，我要讲一下，我们是闹事，我们是不是闹事了？不应该再说了。对呀。下去了。好，那我们要麻烦邱老师，我们也不希望浩如婚姻破裂，老师来帮我们说明一下刚刚的状况。即使面对这么尖锐的问题哈 ，Michael 的回答都蛮平静的，我从他的绿色灯号都一直出现，可以看出来哈。真的假的？所以你是不是受过中情局的训练？可能像他讲的，他可能骗过自己的。但是他表现是蛮平静。可是 Michael， 那浩如，就是你们在相处的过程当中啊，你老婆是不是给你很大的空间，很尊重你？
就是跟异性之间的相处程度给到什么样的程度？其实你说跟异我跟异性的相处，我基本上我跟异性的相处不是不是，我基本上不能跟异性相处。完全不行啊！我连在那个钱柜里面跟人家玩一个那个乌龟龟翘，他说你在翘哪一个头？翘哪一个头？翘一个翘。所以讲话那么直接啊？就是这么直接啊？还好吧。玩个洗刷的时候，你干嘛抠人家手？洗刷刷可以吗？哎，不行。我说你干嘛？没有摸到可以吧？也不行啊。洗刷刷会引导。吹什么？你要吹什么吹？还是说吹什么吹？吹什么吹？哦，没有，就不能跟女生互动就对了。不太能跟女生有说有笑，所以基本上我就是负责点歌。看起来跟很像一些婊子的玩啊。那些女的就看起来讨人厌呢。你现在不要随便讲这个名词啊，有点热门。他选择那个互动的那些女生，看起来就是很不是，那他自己也很奇怪。然后就在我面前还说他的性幻想对象是什么瘦子，跟看到瘦子可以跟瘦子来一下。你说这种不是践踏我男性的尊重？那我先玩个乌龟龟翘都不能翘，那他却可以跟人家精神出轨。啊，你要不要带这个啊？你要带一下。小梁哥，你可以接受吗？他好像没有，你好，他好像没有不敢讲的这种事，哎，他还不敢跟你坦诚。不敢如果他有一天幻想对象就孔刘呢？不也孔刘吗？瘦子这一种是说我们工作会遇到身边没有，我真的没有听过从他嘴巴里面说出什么，比如说他喜欢什么金城武啊、梁朝伟，这我都没听过。哎，他会不会是知道你 EQ 比较差，所以不敢讲？我觉得没有，因为我们真的是天作之合。我一直没办法挑拨他，没办法，好了，那我们请浩如提第三题，还敢问第三题哦？对啊，对啊，可以赶快结束了，可以换下一组，对啊，好，那我就问最后一题，好，请问一下，你是不是曾经有因为我跟你妈妈的婆媳问题，你想要站在你妈那边，想要跟我离婚？哦，我的问题好尖锐，你的问题好尴尬，我也是真心的，这一集是不是要播一个礼拜？真的。不是啊，你不是你那段后面都剪掉了。对啊，也是哦。没有啦，其实这个我那时候是觉得是有状况了，但是我觉得其实应该是他比较想跟我离婚，我是没有。你的感觉是这样？对，我那时候觉得是这样。那他比较不高兴，每天就是会很生气。可是如果你真的很爱他的话，你怎么处理呢？就后来我妈就我们就。自己出来住了，就分开住。对啊，就分开，应该没有变动。但我觉得他回答很好，有变动，因为他是觉得是你比较，你那时候你的心情比较想要离，而不是他没有这个想法。所以你有感受到老公那时候想跟你离婚吗？有啊，因为每次跟他就是抱怨的时候，都会觉得他其实没有在帮我，他是比较帮自己的父母的。就像他的父母在台南，我们在台北，那他的父母会说想要上来看孙子，对，然后我可能会问他说，那你爸妈什么时候要上来？要上来多久？哎，不能问，为什么？他会说他是我爸妈，他想来多久就来多久。这不是想不想的问题，是我们也要准备，要准备。是如果我再讲下去，我说我不能知道他要上来的日期吗？还有他要待多久吗？待7天跟待一个月是不同的一种，对媳妇来讲是一种不同的心情。你要准备就是照顾老人家。我就说我想要知道，他就说我不会去问这个，这也是他们的家，他想要多什么时候上来，他随时都能上来，所以他让我觉得说。他们才是一家人哦，你向外想多了啦，其实这就是磨合，好不好？我们磨过了，现在非常的合。OK， 没讲话。OK 的，好不好？他在跟自己，不是，他是加油好吗？他跟自己对，我是来见女人。没有，没有，不要有情绪，不要。他只把当初 CIA 的教官告诉他的话，他现在重复再讲一次啊，只是这样。有突然觉得我们这椅子不是很好坐，真的耶。好，邱老师来看一下刚刚第三题 Michael 的表现。这个左下角这个图啊，它那个曲线一直往下降，其实这代表他的舒适程度一直下降，哦，代表他这个对这个话题真的觉得很不舒服，很为难，很为难。他的为难，这个是零哎，他降到零哦。对。他很不想谈，所以的确有压力，可能真的是就是三明治啊，夹在中间是有点为难，对，没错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好啦，好，都解决啦，对不对？对，现在就是找到磨合之后的一种相处方式，也是婚姻的一个过程，很重要。谢谢浩如，谢谢 Michael， 恭喜你们过关。
大家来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解决你所有的家务事，跟上潮流社会事，满足你想知道的八卦事，还有时尚这档事。赶快按下订阅频道，加上小铃铛，俗女家务事，赶快来订阅。